1916年5月31日，151艘英国军舰和99艘德国军舰迎面撞上了，然后他们不约而同地选择了德国人，我要回家。这就是虎头蛇尾的日德兰海战。当然，作为一战历史上规模最大的海战，具现大炮时代最后的荣耀之战，日德兰海战并非一炮未开。德国在此战中损失了99艘军舰中的6艘，战损达到惊人的6%，而英国损失了151艘军舰中的14艘，战损达到了9.3%。作为一场双方都倾尽全力的海战，这种战损比难免让人怀疑，他们莫不是在打教训。要知道，几乎同时进行的凡尔登战役中，英法联军和德国陆军各自损伤了50万人以上。双方海军这么打，公鸡下蛋，鸭怎么看？大鹅怎么看？日德兰海战打成这样，其原因并非是交战双方没有尽力，而是跟海军本身的特点有关。看过第3期的朋友肯定记得，英德关系恶化的重要诱因就是海军军备竞赛。世界大战打响时，英国海军虽仍是天下第一，然而德国海军已有与英国一战之力。不过陆军与海军不同，海军士兵的专业化程度更高，训练一名合格海员需要花费的时间远高于训练一名步兵，而且战舰的建造时间少则几月，多则几年。如果说陆军之间的战斗普通玩家也可以参与的话，那么海军之战就是氪金玩家的专场。因此，对于参战国家而言，如果陆军遭受重创，短时间内还可以重新拉起一支队伍；如果海军舰队遭受重创，基本上就和制海权说拜拜了。众所周知，穷则战略穿插，富则火力覆盖，海军实在是太费钱了，英德双方都输不起，于是玩起了战术。英国前期的想法是关门打狗，谁敢出来就弄死谁。德国海军在整体实力上是不如英国的，因此在整个一战的前期，德国海军除了待在家里吹嘴聊天，也没什么事情可做。然而前线的陆军兄弟正在堑壕里喝泥水，你们海军在这儿光吃饭不干活，实在说不过去。于是1916年1月，更激进的舍尔被任命为德国大洋舰队总司令。喜欢战斗的他一改前任的保守作风，准备主动迎战英国海军。兄长，就让我去斩了内斯吧。张三爷，哦不对，是舍尔，我们就暂且叫他血头铁吧。舌头铁虽然有点莽，但他并不傻。德国海军实力不如人，贸然进攻依旧是死路一条。怎样才能削弱分散英军，让自己在决战时刻更占优势呢？舍尔苦思良久，终于想到了好办法，那就是钓鱼。所谓钓鱼，就是指派出几条小船充当诱饵，让他们去海上闲逛。英国人发觉后，肯定会忍不住吃掉他们。不过为了省油钱，英军也不会为了这几个小兵就派出全部战舰，而德国海军主力就要抓住英国只派出一部分战舰的机会，以优势兵力消灭他们。舍尔拟定完作战计划后，感觉自己真是个天才。然而舍尔并不知道，英军早就破译了他的无线电密码，这份作战计划在一开始就全盘暴露了。英国海军司令杰里克稍作思考之后，拟定了一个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的战术。他决定在派出小虎战舰吃掉诱饵的同时，自己亲率英国海军主力去反钓舍尔这条大鱼。于是，一场钓鱼人之间的战争就这么爆发了。打仗算什么？有本事来比钓鱼啊！1916年5月30日下午，英国双方都做好了钓鱼的准备，他们同时将全部战舰开出港口。一场规模空前的海战即将拉开序幕。1天后，德军派出的诱饵碰到了英军的诱饵，然而出人意料的是，双方钓鱼人还没出现，德国的诱饵先把英国的诱饵给吃了。因为在战舰设计上出现了致命的失误，德军的诱饵居然击沉了3艘英国战舰。英军司令杰里克一下子坐不住了，他命令主力舰队加速前进，支援已陷入劣势的先头部队。而这一行动也暴露了英军主力进出这件事。德军司令舍尔正惊讶于诱饵的优异表现，又突然发觉自己要面对的敌人不是一支分舰队，而是整个皇家海军。说好的是钓鱼，谁想到钓上来一头巨鲸。蛇铁头以最快的速度思考了一个灵活问题，他究竟能不能打赢英国人？不能。那么选择就很明确了，快投！此时已经是5月31日的傍晚，
在那个没有雷达的时代，夜间进行海战对于任何一方来说都风险极大，因为稍有不慎击中友军。不过逃跑一方自然不需要考虑这么多。德国海军先摆出一副寻求战斗的架势，英国人也开始思考要不要在夜间进行决战。还没等杰里克得出结论，德军舰队突然180度大转向，头也不回的撤到了家里。杰里克也懵了，说好的黄车 PK， 你怎么帮着买流？鱼已经跑光了，钓鱼佬不回家又能怎么办呢？杰里克此时也不得不选择打道回府。这场在当时给德前的海战也画上了一个非常不完满的句号。不过战斗虽然还没打起来就结束了，但日德兰海战所造成的结果却并未结束。从双方战损来看，英国的损失明显更大。然而这一波反钓鱼吓坏了德国海军，直到战争结束，他们再也没有在海面上挑战英国的念头，转而开始布到潜艇，希望通过偷袭破坏英国的海上补给线，建设一场无限制潜艇战，将于1917年大开序幕。而这种丧失理智的战术，最终则将德国拖入失败的深渊。欲知后事如何，我们下期再见。